本集内容我们进入到第6章，充电，胜在额外8小时。记得有位业界大咖说过，人与人之间的差距之所以拉开，并不是在工作时间里，而是在工作时间之外。其实类似的话早有耳闻，经常有父母说，孩子要像课堂45分钟要质量，更要像课外的时间要提升。由此看来，不管是学习还是工作，除了做好分内事之外，还要学会给自己吃小灶，坚持加餐，勤于充电，这样才会有更加强劲的发展动力，拥有更加美好的发展前景。我们先来说第一节，有针对性的提升自己的业务短板。书到用时方恨少，很多大学生一旦走出大学校园，就会非常懊悔在学校期间没有努力认真的学习，而是在不知不觉中荒废了宝贵的时间。等到走出大学校园，走入社会，走上工作岗位时，他们才幡然悔悟，意识到自己所掌握的知识还很少，往往无法达到工作岗位对于人才的要求。为此，曾经有人提出，是否应该把大学4年的课程重新规划，比如前2年学习，第3年实习，等到第4年再回到学校里学习。相信莘莘学子一定会更加积极主动的学习，也会爆发出更加强大的学习动力。否则，等到4年大学毕业，即使意识到应该努力学习，也失去了学习的机会，不可能重新回炉去继续学习和深造。其实，这样的理解有些片面了。现代社会提倡终身学习，每个人不可能只凭着在学校里学习的知识就走遍天下。尤其在这个信息时代，知识更新换代的速度非常快。几十年前，大学生毕业证的含金量很高，凭着在学校里学习的知识，可以纵横职场几十年。然而如今，大学生才怀揣着毕业证走出大学校园，所学的那些知识就已经落伍了。退一步而言，即使有机会回到学校重新学习，所学的知识也无法支撑人长久的发展和进步。为此，走出大学校园并不意味着学习的终止和结束，而意味着学习的开始。新时代的人才在发现大学的知识落伍之前，甚至在走出大学之前，就应该意识到自己踏上了一条崭新的学习道路。在这条道路上，学习不再是专门进行的活动，而是要贯穿于工作和生活之中，与工作、生活维持平衡的关系，这样才能更加长久进行下去，也才能获得长足的进步和发展。很多职场人士都会有这样的感触，在嘈杂的社会中，似乎很难找出一段时间来认真地钻研专业知识，弥补业务短板。为此，就这样浑浑噩噩的当一天和尚撞一天钟，很快就会迎来被彻底淘汰的日子。为了避免这样的糟糕状况发生，也为了更快速地提升自己，作为职场人士，一定要主动积极地寻找可以学习的时间，这样才能增强自身的能力，提高自身的水平，让自己更好地应对未来的成长和发展。早起的时光正是每一天里时间的净土。早晨4点起床，窗外还是黑乎乎的一片，很多人正在睡眠中睡得香甜，这个时候万籁俱寂，就连一根针掉在地上都能听见。如果能够抽出2个小时来学习钻研专业书籍，则日积月累的专业知识一定会让我们成为业务标杆，也成为高精尖的专业人才。想想上学的时候，每门学科每天也不过设置1-2节课程。由此可见，如果我们每天早晨都能坚持用2个小时的静谧时光，专心致志地读书学习，那么假以时日，一定会有巨大的进步。正如文章开篇所说的意思，在大学里，我们还不知道自己将来要从事哪个行业的工作，为此，学习只是根据课程设置的，就像盲人摸象，具有很大的局限性。
而一旦参加工作，情况则变得不同。在具体的工作岗位上，我们当然知道自己擅长什么，不擅长什么，哪里是长项，哪里是弱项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可以有的放矢地提升和完善自身的能力，事半功倍地增强自身的业务水平。当然可以让自己获得长足的进步和发展，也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，真正做到在专业领域内独当一面，成为人才。早起看书，还要为自己制定计划和目标，这样才能长期坚持下去，也才能在计划的指引下获得更高的效率。很多人不管做什么事情，总是东一榔头西一棒子，丝毫没有计划，导致效率低下。只有明确的目标，才能给人以强大的动力，支撑人们始终奋发向上，勇往直前，在前进的道路上排除万难。当然，利用早起的时间强化业务知识，还要结合工作的实际现状才行，而不要总是脱离实际，否则对于现实工作的指导意义就会很差。当然，这不是说不能看其他书籍进行学习，而是说要把工作作为第一要务去做好，这样才能有卓越的效果。总之，早起的时光非常宝贵，我们要用这段时间来充实自己，提高业务水平，增强业务能力，从而助力自己在工作上有更加出类拔萃的表现。年轻人初入职场，都想在最短的时间内证明自身的能力和水平，然而凡事欲速则不达。如果你距离自己期望的目标还很遥远，那么不妨充分利用早起的时间学习吧。活到老学到老，要想保证学习的效果，就要抓住早起的时间，高效率的学习，充实自己的人生。感谢收听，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本期内容我们来说考证进修，早起的鸟儿杜曾经。现代社会，有的人觉得上完大学拿到毕业证没有用，有的人觉得无论如何都要上学，将来才会有出路。不得不说，这是浮躁的社会现状对人心的影响，使得人们对于学习的态度两极分化，走向两个极端。不可否认的是，现实生活中的确有些大学生毕业后的薪资水平还没有农民工高呢。为此，就有些短视的人开始宣扬读书无用论。其实，这些人无形中犯了幸存者偏差的错误，只看到那些高薪的农民工和低薪的大学生，而没有看到更多的农民工靠着出卖劳动力生存，依然挣扎在贫困线上。而有些大学生随着工作经验更加丰富，知识和技能水平也水涨船高，为此成为不折不扣的技术人员、高级白领等，过上了很好的生活。尽管随着大学教育的普及，大学毕业证的含金量越来越低，但是大学文凭就是敲门砖，只有先敲开门，才有机会展示自己的真实能力和水平。随着职业技能培训的兴起，很多大学生有远见，还没有毕业就先考几个证书握在手中，为自己将来毕业之后求职做好准备。也有的大学生在学校里只顾着玩乐，直到毕业了找工作处处碰壁，或者找到工作之后没有良好的晋升通道，才想起来自己应该有几本证书。且不说证书是否真的有用，有一点我们可以肯定，那就是有证书总比没有强。而且在考取证书的过程中，坚持学习也是一种提升。如果你也想为自己镀金，不妨利用早起的时间学习。如今，网络上有各种各样的办学机构，早起的时间比较特殊，没办法参加培训班，那么在网络上学习结合自学，就是很不错的选择。小峰和林宇是大学同学，也是上下铺的兄弟。他们从大学毕业后结伴面试，居然很巧地进入了同一家公司。从好同学、好哥们儿，再到好同事，他们之间的缘分不可谓不深。
在大学期间学习不相上下的他们，进入公司也从相同的起点开始。让人惊讶的是，3年之后，他们的事业发展却有了很大的悬殊。读大学期间，虽然小峰和林宇一样都很爱玩，但才走上工作岗位，小峰就意识到严酷的形势。他不止一次对林宇说，读大学的时候，我以为工作了会很惬意，每天上班就能拿到薪水，说不定做出点成就，还能升职加薪，成为年轻有为者。现在看来，事情绝对没有那么简单。和咱们同批进入公司的毕业生真是卧虎藏龙啊！看来要是没2把刷子，想从他们之中脱颖而出，简直不可能。对此，林宇不以为然。他们不就是毕业的学校比咱们的学校有名吗？这不代表他们一定比咱们强，你不要这么紧张，草木皆兵的。小峰危机意识很强。不行，咱们要从现在发愤图强，将来或许能占据优势。小峰说干就干，马上调整早起的时间安排，把原本用于运动的1个多小时压缩到半个小时，又把早起的时间从5点提前到4点。就这样，他有了2个小时的时间参加网络培训，学习网校教材。整整3年时间里，小峰始终在坚持。而林宇呢，每天睡到出门前1刻才起床，夜里通宵打游戏。虽然他和小峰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但是他们的生活相差很远。3年之后，小峰拿到了3个资格证书，自身的学识积累和能力提升也始终在进行。林宇却止步不前，整个人因为沉迷游戏，经常熬夜而表现出颓废之气。正在这时，他们所在部门的主管升职了，急需从部门里提升一个人当主管。经过层层选拔和考核之后，小峰各个方面的得分遥遥领先。又因为有3个含金量很高的资格证书，所以顺理成章胜任主管。此后的日子里，小峰依然努力，在职业发展生涯中平步青云，才30岁就成为公司的中层管理者。林宇则因为优胜劣汰被公司辞退，不得不四处奔波求职。俗话说，技多不压身，在这个竞争激烈的时代里，一个人多学习，多考几个证书总是没错的。否则，等到真正面临危机的时候再去努力学习，远水解不了近渴，根本来不及对现状进行弥补。尤其是作为年轻人，更应该抓紧早起的时间为自己镀金，这样才能让自己由外而内都得到提升和发展。感谢收听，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话题是，学一门外语没那么难。高3的暑假，还没去大学报到呢，亚楠就对自己的大学生活做出了一番规划。其中最重要的一个目标就是考取英语8级证书。亚楠知道自己所报考的并不是英语专业，因而学校只要求考到4级。但是亚楠从小受到翻译家小姨的影响，很想像小姨一样成为英语方面的专家。借助工作的机会满世界的跑，多么潇洒呀！然而进入大学，亚楠看到了一个完全不同于高中的校园，也认识了很多有趣的同学。一天又一天，他始终都在找借口拖延学习，宁愿和舍友们砍大山，也不愿意花费时间学习英语。他早就把高3暑假制定的每天背诵5个英语单词，读1篇英语课文的计划完全抛之脑后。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飞快，转眼之间亚楠已经大学毕业，因为很多公司都要求英语6级或者8级，他被拒之门外。所以他最终只能选择一个行业里规模不大的公司。亚楠深切意识到光阴易逝，也深深懊悔自己荒废了大学时光。从开始工作的第1天起，他就坚持4点起床，用2个小时的时间读英语。他要求自己每天背诵10个英语单词，还要背诵1篇英语课文。一开始进展很艰难，
他不得不把需要背诵的单词和课文带在身上，在工作中休息的时候也拿出来看。后来亚楠早起的记忆效果越来越好，他总是全身心投入学习，渐渐的居然可以在2个小时的时间里完成任务。当然，亚楠周末也没有闲着，而是参加了商务英语的培训。几年下来，公司的发展规模越来越大，也与国外的很多客户开始合作。取得各种证书的亚楠正好找到了用武之地，被公司派到美国去学习。后来又专门负责和国外客户的洽谈工作，简直成了公司里的小小外交家。如果不是痛定思痛，也许亚楠还会和读大学时一样，不断地拖延计划，导致一事无成。正是意识到时间的流逝很快，也知道自己的进步迫在眉睫，亚楠才能真正地做到珍惜每一分每一秒的时间，也才能高效利用早起的时间，把英语学习坚持到底。相信在养成这个好习惯之后，即使亚楠的英语水平得到了很大的提升，他也会继续努力提升自己的其他方面，让自己获得更加长足的进步和发展。可想而知，亚楠的未来一片光明。很多人都觉得学习外语很难，为此总是在开始学习之前就畏缩和退却。实际上，学习外语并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难，只要持之以恒，在高效率的晨间时光努力用心的学习，就可以获得意想不到的效果。如果你什么都不去做，你的人生就会连保持现状都变得很艰难。因为人生恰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要想获得长足的进步和发展，我们就必须以更快的速度向前飞驰。哪怕预想到做很多事情都会遇到困难，也不要畏惧和退缩。失败了没关系，只要努力过，至少能够获得经验，使失败成为进步的阶梯。如果什么都不去做，只知道逃避，虽然避免了失败，但也彻底失去了成功的机会。所以，真正的人生强者敢于尝试，也善于尝试，因为他们最想做的事情就是证明自己，征服世界。要想学习外语，只是划定2个小时的早起时间给学习专用，还是远远不够的。不同的外语具有不同的特点，因而要有的放矢，针对语种进行合理安排，这样才能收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我们固然要努力，也要讲究方式方法，努力加好的方法，才能让学习更加高效。否则，只是如同老黄牛一样埋头苦干，怎么可能获得巨大的进步和提升呢？只有做好学习的一切准备工作，诸如制定计划、选定方法、明确目标等，我们的早起外语时光才会更加愉快和高效。感谢收听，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话题是晨间阅读更鼓励晨间写作。早起的时光里可做的事情实在太多，诸如阅读、运动、绘画、创作、瑜伽等，都是很不错的选择。只要不发出很大的声音影响家人休息，打扰邻居，就可以随心所欲地做很多事情。不过呢，早起的时光非常宝贵，尤其适合从事创作工作，而不要白白浪费在对工作时间要求不高的事情上。例如，有的人早起做仰卧起坐，其实仰卧起坐不管什么时候做都能取得健身的效果，不必非要早起去做。与其把早起的时光用于做仰卧起坐，不如选择在空气好的时候去楼下跑步，这样还能增加肺活量，也能让身体更健康。要把最宝贵的时间用来做最重要的事情，这才是不辜负早起时光的表现。具体而言，早起的时间更适合从事安静的、需要灵感的创作工作。例如，早起可以阅读、研究专业书籍、写作、绘画、作曲等。这些高级的脑力活动都是早起之后的不二选择。
只要挑选其中你擅长的去做，就会有很大的收获。当然，和阅读相比，工作是更适合早起从事的工作。阅读对于环境的要求并没有那么高，即使周围偶尔有些嘈杂，只要内心安静，也还是可以阅读的。写作则不同，写作需要人们投入所有的专注力，激发灵感，也赋予笔下各种人物以鲜活的生命。写作需要入，也就是入到那个文字创造的世界里。只有在周围没有任何干扰的情况下，我们才能顺利地进入那个虚拟的世界。而外界的任何干扰和声响，都会把我们从虚拟的世界里拽出来，使得我们无法顺利地进行写作。如果你在白天里有充足的时间可以阅读，为何不利用早起的宝贵时间来凝神创作呢？当你顺利进入那个虚拟的世界，你会发现没有外界各种因素的干扰和拖延，你创作的速度加快，灵感接踵而至，你简直是被自己作品中的人物拉着向前跑啊！这样的工作状态下，早起3个小时的创作量，也许比你1天的创作量都高，这就是早起的效率。作为一名自由撰稿人，瑞雪在刚刚辞职的时候，生活和工作简直一团糟。原本他以为自己有很好的自制力，每天只需要花费半天的时间，就能完成此前全职工作时1天的文字量。结果却发现自己1天下来无所事事。后来他就把早起的运动计划停掉，而选择在更早的时间，凌晨3点起床，一直创作到早晨8点。整整5个小时的时间里，瑞雪很轻松的就能完成1天的工作量，甚至还会更多。他把原本的运动计划调整到下午8点钟，吃完早饭略作休息，瑞雪会去书店看书，去街上闲逛，然后回家午睡到2点，接着起床去健身房。他在健身房里酣畅淋漓运动2个小时，回到家里大概5点钟吃饭，之后一直到晚上9点，都是和朋友聚会或者一个人看电影的时光。晚上9点，瑞雪准时上床酝酿睡意，10点钟入睡，到凌晨3点再起床。虽然他夜晚只睡5个小时，不过加上午休的2个小时，睡眠时间也是足够的。习惯了这样的生活节奏后，瑞雪发现自己白天过得很逍遥自在，她很快爱上了这样的生活，再也不在早起的时候运动或者阅读，而总是利用夜深人静的时候创作，这让她感觉好极了。早起的时间真的非常适合写作。在早晨，荷尔蒙大量分泌，使得人精神抖擞，灵感也涌现出来。最重要的是，周围是那么安静，我们似乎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，这让我们更加贴近自己的心灵，与自己的内心进行交流。作为一个以文字为生的人，相信在你真正领略到早起的神奇魔力之后，就会无法抗拒地爱上早起。从另一个角度来说，早睡早起完全符合我们身体的需要。在夜晚还没有光亮的类猿人时代，我们的祖先就坚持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因而我们的身体之中也留存有这样的远古记忆。身体内的激素分泌之所以在夜间很低，在晨间很高，也是为了让我们在夜晚更好的休息，而在早晨精神抖擞的醒来。现代社会偏偏有很多人打着工作的旗号，把自己活成了夜猫子。正是因为如此，才有那么多人都处于亚健康状态。从古至今，不管时代怎么发展，农业始终是人们生存的根本。为此，农业的工作节奏也是最符合人类身体需要的。虽然我们现在穿着整洁得体，出入高档的写字楼，却不要忘记做人的根本，那就是要顺应自然规律。不妨把自己当成一个在文字上耕耘的农人吧，这样我们才会像祖先一样早睡早起，拥有健康自然的状态。感谢收听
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本集内容我们来说，把锻炼身体的时间挪到早上。如果你始终都在坚持学习，而且也考取了几个有用的证书，最重要的是在工作和学习方面，目前都没有急需解决的问题和弥补的地方，那么你不妨调整早起的计划和安排，把更多的时间用于锻炼身体。伟大的领袖早就告诉我们，身体是革命的本钱。如今网络上也流传一种说法，健康的身体是1，其他一切都是0。如果前面没有1，就算后面有再多的0，也毫无意义。这正是告诉我们身体健康的重要性。年轻的时候身强体壮，很多人即使熬夜通宵吃鸡，都不会感到身体不适，反而沾沾自喜。然而岁月不饶人，你欠时间的，时间最终都会向你讨要回来。如果年轻的时候不注重锻炼身体，人到老年各种毛病都会找上门来讨债。只可惜这个时候再想弥补强身健体已经晚了。如果你早起有充足的时间，何不把锻炼身体的时间挪到早上呢？这是个很不错的选择。早晨万物苏醒，阳气很足，在锻炼的过程中，你不停地呼气吸气，就像把自己体内的浊气呼出去，而把外界的新鲜空气纳入进来一样，会让你的五脏六腑都得到洗涤，变得更加健康。此外，当迎着朝阳升起奔跑，你还会感受到蓬勃的生机与活力。从身体的角度而言，把锻炼身体的时间挪到早晨，可以在清晨通过各种方式的运动把身体唤醒，让身体充满力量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在一整天都会有良好的状态，做各种事情都会神采奕奕，效率倍增。有些人喜欢晚上去健身房，因为健身之后可以休息，而担心早晨锻炼会导致自己精疲力尽。其实这样的担心是多余的。早起锻炼，只要选择适宜的运动进行，非但不会让我们感到精疲力竭，还会让我们觉得精力充沛。这是因为经过整个晚上的睡眠，我们的身体变得非常倦怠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如果不及时把身体唤醒，会出现行动迟缓、思维迟钝的现象。而通过适度运动让自己满血复活，岂不是很好吗？最近我发现办公室里的小周每天早晨都是第一个到公司的，还显得神采奕奕，就像初升的太阳一样感染身边的人。我就常常喜欢看小周走路说话的样子，觉得他是真正的行如风，坐如钟，站如松。对于小周的表现，我很纳闷。终于有一天忍不住问，小周，你才比我年轻几岁，为何看着像是年轻了10几岁呢？我可真羡慕你，每天都这样充满活力，快告诉我，你有什么秘诀吗？小周神秘兮兮地对我说，姐，你可能不信，我其实没有特别做什么。看书学习之后，我6点钟到7点钟运动1个小时，感觉非常好。我很惊讶，早晨运动1个小时不会感到非常累吗？小周说，我就知道您会这么问，因为我之前的想法呀和您一样。不过当我真正这么去做的时候，才发现不是累，而是像打了鸡血一样，走路都生风。我陷入沉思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小周说，因为运动唤醒了我的身体呀，真的和平日里走路都要睡着的状态截然不同。我觉得小周说的很有道理，忍不住点点头，并且暗暗思忖，我是否也要把运动的时间提前到早晨呢？当然，不是所有运动都适合在早起进行的。比如你作为男生想要练就一身腱子肉，你作为女生想要只瘦肚子，保持胸部的丰满，这样有针对性的训练，最好还是等到晚上去健身房，在教练的专业指导下来进行。要想唤醒身体，就要选择有氧运动，既不会觉得太疲惫和过分透支体力，也能够在运动过程中呼吸氧气，还可以激发身体的活力，可谓一举数得。
把运动的时间挪到早上，让你的早起变得活力满满，精彩无限。作为职场人士，刚好可以以这样的方式唤醒自己的身体，避免坐上地铁依然昏昏欲睡，到达公司还是头昏脑胀的情况发生，让身体的每一个细胞都清醒过来，充满力量。这对于现代人而言很重要。那么，你是否也准备调整运动和健身的计划了呢？感谢收听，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话题是清晨10分钟瑜伽，帮你摆脱疲倦和困乏。近些年来，在中国瑜伽特别流行，很多人只知道瑜伽的形，而不知道瑜伽的神。对于瑜伽的起源更是不了解。瑜伽起源于印度的喜马拉雅山地带，距今已经有5000多年历史。很多人把瑜伽当成一种体操，盲目模仿瑜伽的动作，却不知道瑜伽在本质上是一种能量知识的修炼方法，涉及的范围非常广泛，对哲学、艺术和科学等领域均有所涉猎。通过瑜伽运动，人们可以控制身体，调整身心，调匀气息，从而保持身体的健康和良好的状态。最初，瑜伽修行者在大自然里进行修炼，在观察周围世界的时候，发现很多动物在受伤之后，都可以通过一定的姿势进行自愈。为此，瑜伽修行者也模仿这些动物的姿态，并且用心地感受自己的吐气纳吸和身体的改变，最终创造出瑜伽的体位系统。在练习瑜伽的过程中，采取相应的体位，我们可以感受到内心的平静。甚至有些高级别的瑜伽修炼者还能感受到自身能量的汇集，以及自身能量与外部能量的融合交换。不可否认，瑜伽虽然古老，却是世界文化的瑰宝。在历时5000年沉淀之后，瑜伽依然能够让我们的身心得到协调和统一，从而真正实现身心合一。现代瑜伽经过发展，还纳入了冥想、呼吸等内容。这样一来，瑜伽的作用和功能更加强大，也变成了很多职场人士，尤其是女性朋友缓解压力、修养身心的好方法。在了解了瑜伽的来源和作用之后，我们再来看瑜伽修炼。瑜伽修炼是否是最适合在早起进行的运动之一呢？如果你曾经看过瑜伽大师的节目，就会发现他们最喜欢在户外山清水秀的地方，或者是清晨，或者是黄昏，沐浴着阳光进行修炼。这就像中国武术一样，要汲取天地之精华，让修炼更上层楼。早起，太阳正在地平线上冉冉升起，整个大地都沐浴着阳光，充满了阳气和能量。在这个时候吐气纳吸，调养身体，唤醒自己的身体和心灵，无疑是最佳时刻。尤其对于女性朋友们而言，如果在早起进行哪怕10分钟的瑜伽训练，都会让自己的身心达到更好的平衡状态。有的时候，我们的头脑和身体并非同步醒来，瑜伽恰恰可以把我们的头脑和身体同步唤醒，给我们一个从睡眠过渡到清醒的过程。如果说早起不适合立即进行剧烈的运动，那么做瑜伽就是最好的选择。想想吧，在宁静的清晨，伴随着鸟叫，呼吸着沁人心脾的新鲜空气，感受着太阳的生气，舒展着自己的身体和心灵，这是多么美妙的一幅情景啊！就像心灵在舞蹈，就像思想在唱歌。在身体伸展的过程中，我们更加理性地面对自己，甚至一整天都会有平静的好心情和愉悦的好情绪。瑜伽可以驱散疲倦和困乏，让我们的身体真正清醒过来，恢复满满的活力，也让我们整个人都变得神采奕奕。当然，练习瑜伽也是有禁忌的，只有掌握正确的方法和技巧，才能让瑜伽发挥积极的作用。
否则非但对身体没有好处，反而会对身体造成伤害。为此，要想再早起练习瑜伽，第一，要接受瑜伽老师正规的教学和指导，然后按照正确的动作去做。第二，练习瑜伽最忌讳的就是急功近利。很多瑜伽初学者看到其他人做出高难度的动作，总是心急如焚，恨不得自己也马上做出同样的动作。这样的急躁只会导致动作过度，拉伤韧带，伤害关节，欲速则不达。第三，避免在心情急躁的状态下做瑜伽，而要在心情愉悦平静的状态下做瑜伽，这样才能达到平衡身心的效果。第四，做瑜伽不能在柔软的床上，而是在地板上铺上瑜伽垫进行。要穿着宽松衣服，有助于拉伸动作的展开，然后赤裸着双脚。瑜伽的精髓就是能量的交换和平衡，为此要减轻身体的束缚，才能达到最好的效果，也要解放身体，才能得到身心合一。第五，在瑜伽练习后，要休息至少半个小时的时间，再进食或者洗澡。第六，当患有不适合进行瑜伽运动的各种疾病时，就不要勉强练习瑜伽，否则会引起身体不适，或者导致身体受到伤害。运动固然有益身体健康，但是任何运动都需要身体参与，并且消耗大量的能量。在进行运动的时候，一定要量力而行，避免过度运动或者不适运动导致身体损伤。在各方面条件都具备的情况下，不妨沐浴着清晨的霞光，呼吸着新鲜的空气，让自己的身心都得到舒展，也让自己能够汲取大自然的力量，让自己内心平静愉悦，面对人生总是从容优雅。感谢收听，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今天我们要讨论的话题是不愁没空发展兴趣爱好。现代社会生活压力越来越大，工作节奏越来越快，尤其是在大城市里生活的年轻人，为了支付高昂的房租，攒钱买房，结婚生子，付出了很大的努力，却依然不能让自己获得安逸的生活。他们日复一日的奔波忙碌，为了应付生活而不得不牺牲自己的私人时间，或者加班，或者学习，或者考证。总而言之，都是为了一个目的，就是让自己活得更好一些，也给家人提供更加优越的条件。然而，等到有一天他们停下来，回过头看看自己走过的路，再反思自己的人生，却不由得感到迷惘。有什么东西是真正属于我的呢？原来，在如同陀螺一样旋转不停的过程中，他们迷失了自我，丢掉了自己。也许有人会说，如果真的已经在大城市安家乐业，就算丢掉自己也没关系，金钱不是能证明我们的价值吗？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不就是对我们一切付出最好的回报吗？的确，从世俗的眼光来看，拥有让人羡慕的一切就是成功。但是如果从自己的心灵深处进行反思，丢失自己则是人生最大的失败。对于任何人而言，活成别人所期待的样子，只是迎合了别人对于成功的要求。只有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，才是真正的成功。到了该找回自己的时候了，每一个人都不要忘记回家的路。那么，在生命的历程中，有哪些东西是真正属于我们自己的呢？不是金钱名利，不是房子车子，不是妻子孩子，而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兴趣爱好。提起兴趣爱好，只怕有很多人都会觉得伤心，也忍不住要为自己抱不平。我们怎么不想发展兴趣爱好呢？没有时间呀。兴趣爱好就像是与我们相伴一生的朋友，你会因为忙碌就与朋友断绝关系吗？当然不会。对于真正的好朋友，你总会抽出时间来与他联系，一起吃饭喝茶。
那么对于兴趣爱好，我们也需要这样的忠诚。有兴趣爱好陪伴的人生，才是更加充实有趣的人生。否则，人生本来那么苦，压力那么大，又没有兴趣爱好作为调剂，该多么枯燥乏味啊！所以，不论生活多么忙碌，不论工作多么辛苦，我们都要坚持发展兴趣爱好。即使兴趣爱好最终不会成为我们的事业，但是却可以给我们增加生活的乐趣，这就足够了。早起正是发展兴趣爱好的好时间。每个人的兴趣爱好都不相同，在其他时间段里，也许你的兴趣爱好得不到家人的认可，无法与家人产生互动，又或者你的兴趣爱好非常高雅，必须在安静的环境里进行，如书法、写作、绘画、作词、作曲等。早起的时间里，你不会受到任何人的打扰，世界变得异常清静。你正好可以借此机会发展兴趣爱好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获得内心的平静和安宁，也获得真正的满足和愉悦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早起的人从来不会发愁自己没有时间发展兴趣爱好。按照心理学上的10000小时定律，即使每天早起抽出2个小时的时间做感兴趣的事情，10几年之后也可以取得一定的成就。此外，早起做感兴趣的事情效率更高，更容易做到全神贯注、专心致志，为此学习的效果也就更好。早起的时光就像是我们给自己留出来的私人花园，让我们随时可以溜进去偷偷的玩耍，享受一个人的独处时光。更重要的是，在这个花园里还有我们喜欢做的事情，希望得到的陪伴，让我们独处的时光变得更加丰富充实，对于我们内心的成长也是很好的经历和体验。也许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住不起别墅，没有豪华的花园，但是在时间无涯的荒野里，只要我们用心经营，总能开辟出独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地。在这片天地里，我们可以自由自在、随心所欲地做想做的事情，获得内心的平静和满足。朋友们，从现在开始，再也不要抱怨自己没有时间做很多事情，尤其不要抱怨自己没有时间发展兴趣爱好。很多事情不是你做不到，而是你是否真心想要做到。当你足够想，你就会想方设法排除万难达成自己的目标。当你的想法没有那么强烈，你就会在无形中给自己找很多放弃的借口。所以，能否在早起的时间里坚持发展兴趣爱好，也是对你是否真心爱好的最好检验。你经得起检验吗？相信你一定能。感谢收听，欢迎继续关注下一集的精彩内容。